1个小时之后，马尔代夫的海军舰艇姗姗来迟，现场除了尸体之外，已经没有什么可供他们处理的。于是这些士兵便准备将尸体运上船，先带回首都马累。叶晨给塔瓦纳发去微信，让他提醒伯纳德·埃尔诺一句话。伯纳德·埃尔诺看到之后，便立刻对塔瓦纳说：“斯维特小姐，辛苦帮我回复一下叶先生，就说难得叶先生用得上我，这件事我一定全力以赴。”说罢，他便如雄鸡一般，昂首挺胸地对指挥官说道：“这些尸体都是黑水公司的雇佣兵，在全世界网友的见证下，我不允许你们对尸体进行任何不符合流程的处理。每一具尸体必须要调查清楚他们的身份。另外，我在这里也要求美利坚政府对这件事情负起责任。如果这些雇佣兵真的都是黑水公司的佣兵，那必须要让黑水公司给大众一个说法。”这话一出，看直播的黑水公司负责人几乎当场吐血。原本他们想的是让美利坚的外交部门出面去跟马尔代夫斡旋一下，要么把这些尸体都运回美国处理，要么就干脆派人过去处理。总之不能让尸体被人抓住做文章。黑水公司的佣兵大都是身份公开的，毕竟黑水本身也是一个暴露在大众视野中的雇佣兵公司，全世界都知道它的存在，他的人也要在美利坚登记职业信息。这些佣兵原本在现实中都是活生生的个体，有自己从小到大的亲属圈、社交圈以及社会活动圈子，每一个人都至少有上千名直接联系人，数以10万甚至100万计的间接联系人。一旦这些尸体的身份被核实并公开，每个身份的圈子都会引发一场讨论。人们会在社交媒体上分享某某某是他的同学，或者他的邻居，或者他邻居的哥哥的弟弟。而且网络上的八卦一旦有了知情人的参与，吃瓜群众往往会表现得更加关注。黑水想要的操作方式是让热度赶紧降下去，可是几十个人的社交圈一旦开始讨论，关于黑水的热度就会居高不下。这一刻，黑水公司的高层简直恨死的伯纳德·埃尔诺，可是他们恨伯纳德·埃尔诺也拿他没有任何办法。他毕竟是曾经的世界首富，影响力非同一般，而且还是法国人，谁也不敢对这样的人下手。自己派出去的人今天能遇到他，也是倒了8辈子的血霉。马尔代夫军方的指挥官见伯纳德·埃尔诺态度很是强硬且坚决，便对他说：“埃尔诺先生，您放心，我们会按照正规的流程来处理这件事情，绝对不会出任何纰漏。”伯纳德·埃尔诺点点头，高声道：“这件事不光是我关注，在场的每一位受害者，以及正在观看直播的每一位热心网友都会一直关注下去。你们必须要在规定的时间内公开事情的具体进展，否则你们就要面临全世界民众的问责。”说到这里，伯纳德·埃尔诺非常严肃地继续说：“而且你们千万不要忘了，这件事情关乎你们马尔代夫的声誉，以后还会不会有游客愿意到这里来，就看你们这件事情处理得好或者不好。你们处理得好这件事情就是一场意外，不会加深大家对你们的质疑。可如果你们处理不好的话，民众一定会对你们的信誉产生强烈质疑，到时候很有可能会导致你们本国的旅游市场一落千丈。”塔瓦纳这时候也说：“这件事情我也会一直关注到底的，而且我从今天开始每天都会抽出至少30分钟时间，在我的个人账号上进行全网直播，来跟全世界的粉丝同步这件事情的处理进度。希望你们千万不要辜负了我们。”如果说伯纳德·埃尔诺代表的是这个世界的顶尖贵族阶级，那塔瓦纳代表的就是世界民众。富人的影响力在于他们的钱，而不是他们自身。很多富甲一方的富豪，在有钱的时候，在当地呼风唤雨，无人不识，可若是破了产，倒了闭，走在街上，民众也不会多看他一眼。明星的影响力则在于他们自身，他们通过自己的作品、自己的专业水平以及个人魅力，让民众发自肺腑的喜欢。
这种明星就算哪天退出演艺圈了，走在大街上也依旧会有很多人追捧。伯纳德·埃尔诺和塔瓦纳同时为这件事情发声，等于是优势互补了。一个有钱，能够呼风唤雨；一个有才，能够一呼百应。他们俩一起表态，要密切关注这件事情的后续。别说黑水公司亚历山大，就连马尔代夫高层也都紧张的冷汗直流。他们知道这件事情短短时间内就能在全世界范围引起如此大面积的关注。如果自己不把这件事情处理得让所有人都满意，那对自己国家的声誉一定是极大的打击。很可能从今往后，这个度假胜地就会一蹶不振，再也起不来了。旅游业是马尔代夫真正意义上的支柱型产业，他们不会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别说是黑水公司，就算是美利坚高层来了，他们也不能有任何隐瞒包庇，因为他们很清楚自己这个国家没有什么战略资源，也算不上什么战略要冲。对美利坚来说，完全无利可图。美利坚不可能替他们养着全国这么多人口，他们只能靠自己。军方指挥官赶紧点头，这您放心，我们国家虽然不大，但是我们还是很有担当和责任感的。此时，全世界的网民对伯纳德·埃尔诺以及塔瓦纳都格外敬佩。这两人不畏强权的表现，让所有人赞叹不已。尤其是伯纳德·埃尔诺，今天真是让他装了个大的。这就苦了黑水公司，他们现在最怕的就是替罪羊替不了罪，怕这件事情还会给他们带来更大的损失。对黑水公司来说，这件事就像是癌症，如果是原位癌，狠下心做手术，连同某一部分身体组织一起切除，就算是痊愈了。可如果癌症已经扩散，就算手术切除病灶，还会有新的病灶冒出来，这样下去，不死也要折腾掉半条命。虽然马尔代夫军方的人在现场处理耽误了很长时间，但马兰和肖长坤一直都是兴高采烈的。这主要还是因为伯纳德·埃尔诺亲口承诺的10万美元奖励，两人的心情像是坐了一次过山车，到这会儿已经乐得合不拢嘴了。军方登记完每一个客人的信息，处理完所有的尸体之后，才允许这些游客返回自己房间休息。此时已经深夜，很多人身心疲惫不堪，便都与亲人相互搀扶着往回走。马兰和肖长坤手牵手走出来，海风吹来一阵血腥味道。马兰闭上眼，深吸一口，感叹道：哎呀，老公，不知怎么的，感觉马尔代夫的空气都变甜了。肖长坤也有类似感觉，但并没意识到这是空气中新鲜的血腥味道。他笑呵呵地说：妈呀，出来玩一趟，1分钱不花，还白捡10万美金。别说空气变甜了，我觉得海水都变甜了。马兰开心地说：哎呀，这眼瞅除夕了，遇上这么个好事儿，这是明年要行大运的预兆啊。说着，他想起什么，顿时又有些失望地说：哎，亏了，亏大了。肖长坤忙问：咋了？什么亏了？马兰扼腕道：哎呀，初然和好女婿今晚没来酒吧啊，他俩要是来了，不就又多20万美元赔偿吗？肖长坤顿时恍悟，脱口道：哎呀，是啊，我靠，这真是亏大发了，20万美金擦肩而过。马兰道：不行，我赶紧叫他俩一声，看看还能不能起床过去登记一下姓名信息，就告诉他们刚才走的时候忘登记了，临时给补一下，说不定还能混个赔偿。说着，脚下已经加快步伐，打算小跑回去叫叶晨和肖初然起床。肖长坤赶紧拉住他，提醒道：哎呀，算了，别折腾了，人家都登记完了，人数也都清点好了，你这时候让他俩过去，万一被人发现怎么办？咱也不懂马尔代夫本地的法律，搞不好要定个诈骗罪，大过年的可别搞这种事了。马兰停下脚步，叹气道：也对，这不比自家门口，还是谨慎点好，算了，反正好女婿能挣钱，也不在乎这20万美金。说到这里，他笑着问：对了，老公，这10万美金到手之后，你打算怎么花？怎么花？肖长坤摇摇头，
我也不知道，也没什么要花钱的地方，先存着呗。马兰说，存个屁，我可都想好了，回去之后歇几天，然后就找个更好的地方旅游。肖长坤问，去哪？马兰咬着后槽牙，迪拜。肖长坤皱眉问，怎么又去迪拜？马兰气愤地说，上次都怪你整那些幺蛾子，搞得我在迪拜一点都没玩好，这次再去，我一定要好好玩玩，把这10万美金全花光。肖长坤想起迪拜，就不自觉地回想起上次设局坑周良运，结果搬起石头砸自己脚的惨痛经历，心里又是一阵难受。他刚想说这次我就不去了，结果马兰直接警告他，我跟你说，上次就是被你害的，这次你必须陪我去，而且要好好赔偿我，到时候拿出5万美金来给我买礼物，就当做是补偿了。